据厦门机场微博消息，因疫情防控需要，根据厦门市疫情防控工作相关要求，自9月14日起，对所有进入厦门机场航站楼的人员加强管控，在现有测温、健康码查验基础上，所有人员必须出具48小时内的核酸检测阴性证明。未持48小时核酸检测阴性证明的旅客不得进入航站楼等区域。航班运行方面，厦门机场与各航空公司就近期航班计划调整进行协调会商，在满足旅客出行需求的同时，确保现场运行安全平稳有序。厦门机场提醒广大旅客，进入航站楼请佩戴好口罩，主动出示健康码及核酸检测阴性证明，配合工作人员进行体温检测，共同营造健康规范有序的出行环境。